专注、专业、赴程移民留学是澳洲移民局注册的正规移民留学公司。移民留学澳洲的梦想，我们帮您实现。免费咨询电话0386091823。澳洲卫视每日新闻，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澳洲卫视。今天是2020年12月14号，星期一，我是主持人 Vivi。首先，依旧让我们先聚焦澳洲国内新闻。在过去24小时，维州新增1例新冠确诊，系海外返澳游客。目前维州共计7例活跃病患，但均系海外返澳人士。第一则新闻，澳洲电力公司 Orange 下月降电费，维州50万家庭受益。电力公司 Orange Energy 为客户送出了一份圣诞大礼。从明年1月1号起，该公司电费账单将下降，平均降幅11%，约50万户维州家庭受益。据太阳先驱报报道，此次降价将使 Orange Energy 的电费降至5年来的最低点。签约浮动计划的普通家庭明年有望节省186澳元的电费，预计其他电力零售商也会跟进降价。另外，企业电费也将削减14%，明年约4万家小企业平均节省916澳元电费。但是 Orange 3年来将首次提高天然气价格，从下个月开始，家庭天然气涨价2.7%，2021全年账单将增加34元，而小企业天然气涨价4.2%，相当于全年账单增加160元。Orange 执行零售总经理 John Brisky 表示，对于大多数客户而言，天然气价格上涨将被电费节约所抵消。维州基础服务委员会电价主管 Marcus Gordon 表示，电价下跌主要是由于电力批发价和电网成本下降所致。Gordon 先生说，折扣将帮助许多维州家庭和小企业从冠状病毒大流行的影响中恢复过来。在此之前，州政府透露将向大约95万个家庭，包括任何使用 JobSeeker 青年津贴或养老金的家庭，提供一笔250元的一次性付款，以帮助他们支付电费账单。Briskin 说，维州人明年还将继续努力，我们将继续支持他们，为他们的账单提供帮助。下一则消息，暴雨、狂风、洪水轮番轰炸，昆州东南部多数海滩已关闭。周日，强降雨、洪水和危险大风袭击昆州东南部地区。气象局预测，一个不断加深的低压槽将继续为沿海地区带来强降雨，并可能导致出现山洪。从 Fraser Island 到新州边界，所有地区均置于洪水警戒状态。与此同时，由于危险的海浪冲击海岸线，救生人员关闭了数十个海滩，游泳者、渔民和冲浪者都已经接到了警报。昆州冲浪救生组织发言人劳累表示，所有黄金海岸的海滩已于周日关闭，阳光海岸的大部分海滩也被关闭。目前，黄金海岸的强降雨已经有所缓解，夜间内陆部分地区降雨量达到了400毫米。新南威尔士州紧急状态服务专员卡林约克发布了警告。他说，我想提醒大家，未来几天受洪水影响，天气情况将变得非常严峻。现在不是驾车穿越这些洪水的时候。将自己处于危急状态的同时，也会令我们的紧急救援志愿者处于危险之中。伴随着大雨的还有强风，我提醒大家在大雨再次来临前做好准备，清理雨槽。下一则消息，5名澳洲前总理承诺将带头接种新冠疫苗。5名前总理陆克文、吉拉德、艾伯特、特恩布尔和霍德华承诺，一旦新冠疫苗在澳大利亚获批，他们将带头接种疫苗，以提高公众对新疫苗的信任。现任总理莫里森也计划在疫苗获得澳大利亚获批之后，尽快接种疫苗。陆克文表示，疫苗获批以后，确保人民对疫苗的信心非常重要。陆克文说，澳大利亚的许多人都害怕疫苗，害怕接种，所以如果这么做能够帮助卫生当局，我非常愿意在澳大利亚批准疫苗使用之后带头接种。我很高兴其他前任总理也都同意这么做。
与此同时，美国监管机构批准辉瑞疫苗投入紧急使用。美国总统特朗普表示，美国在疫情爆发后的9个月内就已经有疫苗正式面世，是国家的医学奇迹。他表示，第一例疫苗接种会在24小时内完成，首批疫苗预计会在周一早上运抵科罗拉多州，其他批次的疫苗将会在周二、周三运抵全美450个地点。全美累计确诊病例达到了1600万人，已经有30万人离世。同时，澳洲表示优先打造密不透风的酒店隔离系统。澳大利亚联邦代理首席医疗官凯利认为，由于对疫情的成功应对，澳大利亚并不急于批准疫苗的使用。凯利教授表示，与美国、英国和加拿大不同，澳大利亚没有多少本地传播病例，因此并不需要批准疫苗的紧急使用。澳大利亚在等待全国监管机构澳大利亚医疗用品管理局批准辉瑞疫苗的使用，预计这一疫苗会在明年年初分发使用。当局表示，如今全澳的目标是打造密不透风的酒店隔离系统。下一则新闻，维州温室气体减排17%，如何继续完成挑战？维州政府今日发布的最新报告数据显示，由于在电力行业引入了重要的减排措施，并设立了维州可再生能源目标，维州去年的温室气体排放总量减少了17%。时代报10号报道，数据显示，电力行业是排放量最多，但是减排量也最多的行业。其次，温室气体的第二大来源是交通行业，排放量同比增加了约3.5%。对此，墨尔本大学能源分析师麦康奈尔表示，这些结果鼓舞人心，但如何保持这一降幅才是挑战。他表示，我们确实是在正确的位置找到了正确的方向，但是从现在开始，保持同比降幅将是困难的部分。据悉，维州最近实现了曾经立下的2020年目标，即使用能源中有25%来自可再生能源。下面让我们关注国际新闻。第一则消息，被指剥削员工 ，iPhone 印度工厂2000多人罢工砸场。被指积欠薪资和剥削员工，印度南部一家由台商经营的 iPhone 工厂经传暴动事件，有至少100人被捕。据法新社报道，工人们上周六12号在班加罗尔郊区的伟创资通工厂发生暴动。社交媒体上的视频显示，不止玻璃板被砸碎，监控摄像机、风扇和灯都被拆毁，还有一辆车子被烧。综合其他媒体报道，这次暴动始于一场涉及2000多工人的罢工和示威活动，其后才演变成了暴力行为。当地媒体引述了工人们的话，他们不过是长达4个月没有拿到工资，还被迫加班。不过，当地的警察对法新社透露，并没有人在事件中受伤，情况已经受到控制。我们成立特别小组来调查这件事情。台湾伟创公司表示，公司每月按时拨发劳务中介公司薪资以支付工人。事件由身份不明的外来人士造成，他们蓄意闯入并破坏工厂设施，意图不明。一名当地工会领袖称 ，iPhone 工厂条件苛刻，对工人进行残酷的剥削，而当地政府也允许公司蔑视工人的基本权利。下一则新闻，英欧贸易谈判，英国在最后关头为无协议脱欧做准备。英国和欧盟的脱欧后贸易谈判今天进入了最后关头，双方都表示不太可能达成协议。继欧盟之后，英国也公布了无协议脱欧计划的细节，防止谈判破裂后贸易和旅行出现混乱情况。欧盟代表巴尼耶和英国脱欧首席谈判代表弗罗斯特在布鲁塞尔欧盟总部就捕鱼权、金融市场准入和公平市场竞争规则等焦点议题进行谈判，为打破僵局做最后的努力。而英国多福港的欧洲隧道货运路口前则停满了等待入境的卡车，车龙延绵好几公里。多福港是距离欧洲大陆最近的英国港口，平均每天有大约1万辆货车进出。目前来自欧盟的车辆无需办理手续就可以直接进入。如果英国无协议脱欧，
欧盟货车必须准备额外的通关文件，港口前拥堵情况可能会进一步恶化。好了，以上呢就是今日新闻的全部要点内容了，感谢各位的收看，也欢迎大家点击订阅关注我们的频道澳洲卫视，了解您身边的点滴新闻。最后感谢富城移民留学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如果您有任何关于移民澳洲、留学澳洲的疑问，请扫描屏幕上方的二维码获得详细的咨询。我们下期再见。